所有人都盼望着你长大，可迪士尼却希望你永远都是快乐的小朋友。这套《仙境》系列的灵感也是来自迪士尼乐园的《爱丽丝梦游花园》，设计元素来自马路身上的铠甲，我用 iPad 把元素简化、扭曲、翻转、拼接，然后通过规律线确定中心点。把根基元素设计好后，选用两个颜色，黑玛瑙代表自信心，默默珊瑚代表幸运与智慧，寓意在复杂的环境中不容易迷失方向，保持本心。项链的设计，我将两条对称且相反的弧线作为设计中心，再把设计好的根基元素放上去，从大到小，简单到复杂的规律渐变排列。最后呢，在正中间加一颗黄色蓝宝石，比喻成长中的快乐，璀璨又宝贵。戒指的设计，我以黄色蓝宝石为中心，将根基元素对称，再以 S 型的规律线把元素扭曲，金属厚度在接头两边翻转出来，增强设计的立体感。耳坠的设计也是根基元素改造来的，把下坠两半黑玛瑙换成流苏，以黄色蓝宝石为中心点，散射状分开，更显夺目。人生需要一个目标或者目的地，这样你才能充满盼望并坚持走下去。如果你连自己想要什么都不知道，自然也就哪里都去不了啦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